13亿少女的梦啊，爱豆不配来沾边。夜总会花场的花一直送啊，白宫家里有3千。3个妹同时想送我回家，你才不想陪她，只要背过来给你杯中酒水花，再多也觉得没差。黄总说来好玩，来好玩，赵总来好玩，场最好玩。黄总来好玩，晕船坐小船啊，赵总来好玩，不玩会好难啊。你在忙家里宽带，我在忙夜场拍卖啊，夜场拍卖啊，我花钱做成营销，你在当夜场营销啊，夜场营销啊，我在夜场里叫妹，你在当夜场的妹，夜场的妹，整营销会超划算的，全部叫过来我带了。练这大头家，大头家，大头家，大头家啊，大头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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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当的你来，这久拢无来呀，当你来，这久拢无来呀。陈总，是不是已经喝多了？没喝多就应该继续再喝啊！生意的事情到明天再说啊，明天再说啊！今晚要把王总安排到位，一定要把杨总喝到开心。陈总说今朝有酒今朝醉啊，郑总说先加个80几斤啊！如果真的要啤酒量，陈总抢你好几倍啊！如果真的要玩骰子，王总抢你好几倍啊！如果真的要比花圈，林北抢你好几倍啊！切切能晒晒，你就丢啊！吵你妹啊！头家大头家。